刘祖儿写给爸妈的一封信。从小生活无忧无虑的我，很想谢谢你们对我的栽培和疼爱。如今我已经长大了，我会踏踏实实走出属于我自己的美好人生，并且好好的孝顺你们。爸妈，希望你们永远健康快乐，我永远爱你们。祝天下爸妈双亲节快乐，900个祝福，爱爸妈99。